冇啊，今天这公，你先講，講你哋去冇，講你哋是詐騙呢？手機冇電啦，手機冇電啦。你先確認女兒的安全。先確認你女兒的安全。你先確認你女兒的安全。你女兒到底有沒有在那邊？你知道嗎？有啦。你要知道。他是用電話講說他女兒。你女兒電話先給我。有啦。你女兒電話先給我。不能講，他手機沒有。你要聽，你要聽。他叫我把手。你要聽。不用啦，他你要。哎呦，你要聽。不要害我女兒的生命啦！那個財產真的。你現在匯的錢都沒了。可是我能找我女兒，我女兒流血，11點都開始在流血了。你要知道。我不知道啦，哎呦。你這樣過去你就被騙了啦。不會啦。你不會。哎呦，我女兒一直流血，從11點就一直。你有看到你女兒嗎？還不去救她。你有看到你女兒嗎？你今麦就要提钱我哟？在哪里？我没有。啊，人家诈骗集团啦！噔噔噔噔哎，我们这知道这水沟，其实更多了，是。诈骗集团打电话过来说你被绑我一直打啦。那是一只抽象女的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现在哭的声音都很像，好声音是什么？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